昨天抱着3万的键盘睡了一觉，今天就开了2万的大单，电量天天见底，钱包慢慢崛起。别人旅游逛街，我在拼命搞米，时间紧，任务重，速度给大哥组起来。给非族宝宝们看下今天的豪华小订单。提起我的牛马框，光速钻进牛马仓。键盘是颜值超高的 ROG 夜魔 EX-SE， 轴体是和银色夜魔非常搭配的 BK 银翼轴，金色护卫卫星轴稿一盒，还有 BK 的行插线。这里是最近非常火的太空前哨战金属键帽，一起收集入框。夜魔 EX-SE 专属的10全大补声音包安排，提起满载牛马框，开始今天的键盘组装。来吧，又是老朋友夜魔 SE。最近好像改夜魔 SE 的比夜魔1X的还多一些嘞，但是最近货挺少，夜魔 SE 的价格感觉又上去了一些。我们先来给它打开全新的小夜魔，哎呀 ，OK， 熟能生巧，更何况是我这种改了几百把夜魔的人了。哼哼，看看漂亮的小 SE， 今天这个键帽也是贼火的那个边键外设的太空前哨战啊！我们先把原装键帽给它拔一下。哎呀 ，OK， 来把小键帽拔一拔，小键帽装一装，全部一装。搞什么嘛？哼，感觉今天不是特别顺利，上班路上跑的时候差点还崴脚了。然后拔轴啊，好了，小轴拔完，然后我们给它装一下小键盘，小键盘。OK 喽，然后小键盘给它翻一下，好。哎呀，现在有时候经常组那个客制化键盘，像夜魔啥的都不觉得重了。好的，小螺丝也都打完，然后我们给它上盖一台，放前面，内胆一抠。排线一抠，底壳也上去啊。夜魔就是你看着简单，实际还是有翻车概率的。继续打 PCB 螺丝。欧了，然后我们把定位板一拿，这个小棉用上了啊，等会儿全部换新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卫星轴我们给它抠下来。好了。哎呀，又想喝奶茶了。最近不知道喝啥了，真的，喝的有点选择困难症。有啥好喝的推荐我一下子呗，最好是早上9、10点就开门的那种。了，好，定位板放这儿啊。然后把我们的10全大补拿出来垫上。哎呀，这是下一张。话说这10全大补声音包还是我发明的呢，我可真是个小天才，嘿嘿。然后我们现在来把卫星轴拆一拆。还有人问我10全大补到底补了啥呢？少个垫片。小问题，我有多的。之前我有拆出来之后，给了2张呢。好，我们先给它拆一下，润一下啊。拿个小刷子来给它润。OK， 然后给它扣上去。然后所有都润好之后直接扣啊。OK。好了，再来一个小棉护体。哎呀，应该是这样子的。这个又忘记撕了。果然不喝点甜的，感觉脑子不是很清楚，还得是小甜品、小奶茶啥的。好，
最后再来铺一个。哦，对了，之前有宝子问我啊，十全大补补了些什么？那我们来说一说。第一张的话是 PET 垫，就是透明的那张；第二张就是这个黑色的叫轴下垫；第三张就是刚才夹在中间的那个叫夹心棉；第四张是我们的轴上垫啊，然后还有第五张这个叫轴座棉，然后这个叫风包被膜，还有最后2张这个叫封底膜，这个叫底壳垫，这边还有一个这个空格棉，然后这个还有一个叫天线仓，然后最近的话，我发现其实我们的夜膜已经升级为11件套，还有最后一个啊，小屏幕钢化膜，就这11件套，只要在我这出手的，都会给你安排妥当。好嘞，来吧，装轴了啊！这下小宝们都清楚了吧？哎呀！来吧，因为今天整体的键盘键帽都是银色，轴体的话，大哥也是选择了一个银色的银翼轴。OK， 啊，好疼啊，我的手！不善良，眼膜都不是很善良，装轴手太疼了，磁轴还是善良的多。现在给它翻过来啊，我们来把这个小面再来一铺。又想吃面包，哎，搞反了，又想吃小面包啦。小蛋糕也行，有点想吃好利来的那个叫什么半熟芝士。好，这个小馍一撕，哎呀！香香甜甜软软的小蛋糕，美味至极。OK， 然后把小排线这边再来给它接一下啊，然后给它一扣。好，底壳拿过来，这个也是不要了。再来最后2张，马上就要装键帽。好，这来一个。哎呀，直接往上铺。好，来把这个小排线给它一接，把线一扣，内胆一放，上盖一合。来吧，大名鼎鼎的太空前哨站，这是第2次组了啊。但是上次组的是搭那个骷髅喽，又是这个鬼键帽，每次都不好拿。哎，好嘞，它这个键帽它是这种镂空金属的啊，它其实挺轻的，它跟塑料键帽感觉差不多，然后它是个镂空的，贼酷，还是帅的啊，还是非常帅的。就是它的手感方面肯定是比不上不镂空的 BK 的，但 BK 的毕竟还是更贵一些。直接开装。OK， 键帽就全部装完了。这个银色镂空从侧面看啊，你看它能看到隐隐略现的一个灯光，还是蛮好看。而且这个颜色确实和 SE 很搭，再搭上我们闪钻白的航插线，无敌好看的啊！整个手感的话呢，它确实会比 BK 的金属键帽轻一点，但是整体来说还是不错的。这个价位能买到镂空再加上铝合金的键帽，已经很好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先来听一下声音表现吧。